YouTube 上搜寻市民大头家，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年轻人不开心了，军媒突然发布，明年起93年次出生的役男出国要经过核准，这引发不少民众讨论。而绿营延长兵役哦，有些人认为哦是这次绿营败选的因素之一。不过我们要请教嘉瑜委员了，这个结果其实可是和先前民党为了卖芒果干，所以导致两岸的情势变得非常的紧张，在双夹击之下，所以现在呢，针对延不延役会不会成为了蔡英文很两难的探索山芋呢？其实确实这次党内检讨兵役问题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关键，就是说其实在选前我们就接到很多的选民服务啦，要求要赶快去当兵，因为现在已经是排队希望赶快在这个延长兵役之前能够去当兵的民众非常的多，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到底说从四个月延长到一年，对于国家的战力、国防的战力有没有帮助？其实这个也是一个大灾问，有很多不同的看法。所以如果贸然的延长，其实对于这些现在不管是父母啊，或者是现在的在学生等等的冲击，真的非常的大。那这件事情到底对于国家的国防战力又有多少的帮助？我觉得必须要提出一个比较谨慎的一个说法，否则这样子的一个作为哦，并没有办法说增加多少战力，反而让这些很多年轻人他们的求学或者各方面的就业等等都受到很多的影响。我觉得这个好像也有点这个本末倒置啦，没有办法真的说充实现在的战力。那另外关于十倍券的议题，我觉得以现在台湾的状况来讲，确实经济普遍的不好，可是之前我们比较支持的是发现金，那如果再发十倍券，到底对于经济的刺激能有多少？而这中间的行政成本等等其实又是一大的支出像上次的五倍券其实也引发了蛮多的争议跟问题，所以我们还是认为说政府还是要审慎的考量。